收看前线百分百，观众朋友晚安，我是刘祝华。台股今天又涨了300多点，把上个礼拜一1800点的空方缺口扎扎实实的封闭了。有人说台积电营收救了全村，那今天我要来问了，下一位的英雄会是谁呢？但专家提醒，小心别乱追，否则又被套。那现在可以卡位哪一些呢？今天专家帮您整出来台股的金刚狼，到底谁月营收半年报表现最好？今天为您精选三族群，这其中营收表现相当不错的包括了鸿海，七月营收再创历史新高了。而且专家说，仔细探究鸿海的基本面跟题材面，发现了重大的改变了。现在进场胜算高吗？今天要独家揭露专家16年获利58倍的秘籍。四位来宾，首先邀请到俊老师，晚安。坐好，大家晚安。好，台积电救了全村，下一位的英雄是谁呢？请教玉堂，晚安。坐好，大家好。鸿海营收表现这么好，现在进场胜率高吗？请教青龙，晚安。朱浩，大家好。想要继续抢反弹，怎么找反弹的标的是谁？请教子东，晚安。朱浩，大家好。台北股市在今天开高，因为全指股领军了。首先，大家锁定了营收亮眼股，广达在今天大涨，带动了英业达跟伟创，还有今天散热族群双红的涨停，带动了旗宏今天大涨。重电族群由华晨再带，一度的逼近涨停，带动了亚力今天大涨了7%。所以指数今天中场上涨了304点，收21773。上个礼拜1800点的空方缺口，今天扎扎实实把它补齐了，但是量缩只有3800多亿，到底是伏笔还是败笔呢？啊，我们检视今天大盘几个重要的迹象。第一个，今天上市涨，上柜涨，而且涨的加速远远多于下跌的加速，没问题。第二个倒是法人动态了，外资今天现货继续买了191亿元，上个礼拜的下半周外资就积极在现货买进了，但是为什么今天空单又加空了2700多口？第三个是新台币，台币不如上个礼拜四、礼拜五大升了快要3点多角，在今天反而是由升转贬，怎么一回事？怎么样牵动股市？今天都要告诉您。亚洲股市今天日本股市休市，韩国股市还在拼，大陆股市也还在拼，拼什么呢？拼上个礼拜一的空方缺口，但是台股真的世界强，已经先回补了。所以今天一开始先请教俊明老师，台股这么的强，现在已经回补了上个礼拜一1800点的缺口，上上礼拜五的空方缺口，有没有机会在这个礼拜继续谈？事实上是有机会啦，因为今天台北股市补掉这个上礼拜一的缺口，那大家可以观察一下上个礼拜五，上个礼拜五台积电先补那个缺口哦，所以呢，大盘跟着补缺口。那现在问题来了，台积电今天把上上个礼拜五的缺口把它补掉了，是，所以台股是有机会回补掉这个之前呢、大概在季线上方的那个缺口。所以呢，从台积电就可以看到台股的一个后。所以台积电是全村的希望。哎，对，没错。所以呢，台积电只要持续涨，台北股市一路往上攻的机会就非常高。台积电只要持续涨，一路往上的机会非常高。台积电的分时来看一下，今天我们要找一些破绽出来哦。台积电今天盘中在股盘过后一度的翻黑，所以是不是警讯？等一下到来请教专家。只要台积电继续涨，这台股就有机会持续的反弹。但是台积电今天要小心一下，因为午盘过后一度的翻黑，台积电有没有一点点涨不动的感觉？等一下来请教俊明老师。如果台积电是全村的希望，玉堂，请教您，下一个英雄可能会是谁？下一个就看鸿海，去想想上半年是怎么涨的。除了台积电引领台股创高之外，就是鸿海从100出头飙到200，让市场上的什么信心大增，都觉得鸿海都可以动起来。其实现在台股这一波反弹缺的是什么？就是信心。大家会觉得这一波好像是不是涨真的？是不是反弹要卖？所以鸿海第一个，它能够上来之后，甚至接下来法说，因为9月份嘛，还有苹果的新机销售，好，不单单鸿海走 AI 题材，假设它试出来对于苹果这个所谓未来会支援所谓 AI 的一些新手机看法不错的话，那我认为这个效应会扩散到其他的电子股，甚至鸿海集团，当然也会让台北股市的信心增加。那量，我认为在这一波的反弹，看起来大家比较担心就是背离，就是反弹没有量。那如果鸿海能够起来的话，台北股市的量就会跟着出来。鸿海好是因为苹果的新机即将要问世了，在接下来资金会怎么样扩散到其他的供应链？等一下一档一档告诉您。鸿海最近的确好消息好多。
除了新机要过来了，供应链现在开始大招工之外，我担心一件事情，这个缺口啊，大盘已经补回来了，代表鸿海比大盘还要更弱。庆龙请教您，鸿海现在进场胜率高吗？当然高啊。其实 最主要是，如果你把眼光放到2025年啊，我跟大家报告，现在这个价位啊，会是鸿海非常漂亮的一个价位哦。那怎么来的？其实我们会透过财报分析跟大家报告，以鸿海2025年的获利，它的便宜价跟特价会落在什么地方？那目前这个价位其实就是刚好利用8月份这一波的股灾，掉下了一个非常好的礼物出来。好，所以真的天上掉下来的，谁是刀子，谁是礼物？鸿海如果表现不错的话，还有谁有机会鸡犬升天？特别是营收，子东请教您，现在要抢反弹的话，谁最安全？那我认为最安全的没有错哈，现在确实是鸿海。那刚刚其实玉堂也讲了哈，说这一段如何反弹，答案就是看股民的信心。信心来自于什么？来自于数字。像3324的双红才刚公布他们第二季的 EPS 赚了7.24元，年增是160%。那这个时候股民信心就来了哈。如果这个部分的哈，我们讲到水冷式散热的相关的零组件。大家信心来了，辉达之前在讲说，如果你的零组件后面出现问题，原本是说辉达没办法一家一家的找，可能会先请鸿海先做一个赔偿的动作。但那个时候相关的散热厂、组装厂，鸿海其实都不敢讲话。结果现在发现资金开始回流了，双红齐红，大家的信心来了。那所以我认为在这个地方，鸿海止跌反弹的时机点以及信心这个部分，应该距离这个部分应该也就不远了。好，带动了哪一些供应链？特别是今天营收大减势，这个任务我们就交给子东了。今天进入节目的第一段，节目一开始，俊明老师很有信心的告诉大家说，因为台积电已经先站回了上礼拜五的空方缺口了，所以接着台股也有机会。俊明老师，请您上台来了。怎么看待在接下来最恐慌的状况有机会过去了吗？今天量缩在说什么话？事实上量缩不用担心了，这个一般来讲在急跌之后它都会先做一个量缩的上涨，这个是好事，这个有机会我们再来讲。不过呢，因为这一波的一个下杀太恐怖了，上个礼拜一就在这个地方是1800点，然后台积电跌停板，对，台指期跌停板，对，我们说你有看过这种状况吗？其实你看过一个礼拜好像这件事情至少伤害少了一些啦。那我们看一下这一次一个大跌一般来讲这个股市大跌配合的就是波动率指数会狂飙 VIX， 对 VIX。 那如果以波动率指数来看，其实这一波的一个上涨的速度啊，应该算是几乎是最快的，它高点不是最高，但是它上涨的速度非常快，它两三天呢就直接这个一路飙到大概60到70之间。那这个就代表说大盘是呈现大跌，但它的 VIX 是指的是这个美股啦。不过呢，事实上美股大跌全世界都大跌。那我们看过去这两次一个是这个疫情COVID-19 的一个部分，另外一个是2008年全球金融海啸，这都呈现飙高。当时台北股市跌到3955，这个跌到这个8523啊，这一次跌到19662啊，基本上来讲每次都有参与啦，我每次都有参与到。那当然这次的一个上涨主要原因是因为日本央行突然升息，然后呢造成去杠杆，对，就是这个套利交易 carry trade 的部分拆杠杆，所以呢造成全球股市大跌。那这跟基本面有关吗？理论上是没有什么关系啦，但是会影响到股市的波动，它反而会创造很好的机会。那现在一个问题来了，那日本央行如果持续升息，会不会持续拆杠杆？我们回到一个重点来看，我们看一下美股跟日元之间的关系。好，我们帮大家整理一下这个两条曲线，红色的部分是日元那日元的话往上是贬值这边是139、150、160、170，往上是贬值，往下是升值。另外呢，蓝色的部分呢是 NASDAQ 指数这个美国科技股可能跟这个利率比较有关啦跟套利交易比较有关。那我们看这两条曲线这是从这个就是去年年大概今年年初啦到目前为止的一个走势虽然是没有完全贴，但是它的方向基本上是一致的日元只要贬值，美国股市就往上涨。对，日元只要升值，美国股市就往下跌。对，大概就是维持这种这个正应该算是正相关了。我们把上就是都是上，那下就是下。我们不要当升值贬值，否则会搞太乱。就是呢，基本上呢，这个日元往上，那这个纳斯达克就往上。日元往下，这个就是往下。这我们先把这个方向先这样子先说明。日元往上是贬值的意思。是贬值，对。那我们不要讲升贬，因为这样会
哦，这个有点混乱。我们就是往上，这个日元往上就代表说这个美股会往上，日元往下，那美股会往下。那现在来看的话，像之前四月份啊，这个包括台股也曾经出现当天大跌1000点嘛。对。哦，那这个美国股市也出现大跌。可是你看啊，这个日元的部分是往上贬值，哎，后面呢，这个股市就开始往上走。嗯哼。甚至于你可以发现一件事情哦，其实这一段时间呢，日元，你看红色这个日元，它其实是没有升没有贬，股市一样可以持续涨。所以现在我们得到一个结论哦，就是这一波的日元啊，从这个一路啊，这往下升值之后，160一直升到140几，对，140到141左右了哈。那开始做一个往上，就是开始贬值。那这一次的去杠杆当然跌幅非常大，尤其呢是在7月31号，日本央行宣布升息嘛，升息15个基点，那造成说这个股市后面的一个跌幅非常的一个重。那现在问题来了，这个是不是一定要贬值这个才会上去？其实是不需要，按照过去的经验来看的话，只要它不要大升就好，它不要升就好，它只要维持就可以，因为它的利率还是偏低嘛。所以意思是说，只要日央现在不要再动了，不要再升息了，对，只要它不要再升，日元不要再继续往上升值的话，美国股市就有机会继续弹。没错，那现在问题来了，日本央行会不会升息？今天的最新消息，有前官员认为说，上一次哦只升了一码，全世界就几乎快要世界末日了。对，所以他研判不止今年不会升，恐怕明年中旬之前日央都不会有动作。对，这就问题来了哦，在全球股灾的情况下，谁要背这个锅？对，对不对？因为重挫之后，大家开始怪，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原来是日本央行你升息哦，你造成全球的股灾，这个挡人家财路是最恐怖的事情。所以呢，因为你看啊，当时的氛围是什么？大家去想想看，过去这一个多礼拜，当时的氛围重挫之后，开始找。对，日本央行就是你升息，所以去杠杆 carry trade 拆掉，所以造成全球股市的崩盘。结果没几天啊，日本央行的副行长说，8月7号，因为他7月31号升息的，马上说金融市场波动加大的环境下不应升息，立刻投降。而且呢，其实这一次的一个下跌，我们要知道这个。华尔街啦，这个其实他们这个重挫或者是涨哦，他们都会想一些，就是说后续的布局。那这次的下跌，那跌都跌了，因为他们手上也会股票也会赔钱嘛。不过呢，总是要为下波布局做准备。所以呢，第一个市场上的风向是谁造成这次的下跌？哦，日本央行你升息，所以日本央行很可能未来不太敢升息。虽然升息是对日本货币正常化，但是众矢之的就是。但是问题，你升息造成股灾，你就不能升了嘛？哈，所以是第一个。第二个呢，间接压迫 FED 宽松。好，大家有没有说，最近开始大概4码到5码之间，今年，所以你看到这个跌之下，开始就会有一些，找这个风向带出来，接下来 FED 要宽松，日本央行你要宽松，你不能升息。所以呢，这种情况之下，我认为啊，就是说，日元啊维持在这个地方，或者甚至于缓步贬值的机会大，那等于是美国股市啊随时有机会上涨。好，这是日央的动态，只要它不要再任意的轻举妄动的升息，美国股市就有机会反弹。对，联准会的动态怎么影响股市？理论上，联准会也有宽松的需求啦，因为我们来看一个东西，这可能大家没有特别注意到，这是美国的实际利率。那这实际利率啊，指的是一些中小企业它的资金成本。那越往上，代表它的资金成本越高，它的经营压力越大。目前来看，其实2024年今年的8月份，它的这个资金成本已经拉到这个地方了，20年的新高。等于在美国这段时间呢，不管是升息或缩表，已经造成美国的这些中小企业其实经营压力非常大。这个水准已经来到金融海啸的位置喽。而且已经超过一点点了。所以呢，事实上，美国也有降息的需求，就基本面来看，也有降息的需求。那配合之前的股灾，我想这个市场上的氛围已经开始慢慢出来。所以呢，全球的资金宽松的条件成立之后，那理论上来讲，股市是容易涨的。过去我们有提到一个观念是，降息之前前后其实股市会重挫，但问题它已经提前发生了，所以这一次可能真的有降息啊，也不用太担心会有重挫的问题。好，那现在回过头来看一下台北股市的部分，当然台北股市要往上涨，最重要是全指股的表现。是，好，第一个就是台积电嘛，台积电这个没什么问题。那当然包括这个各家的科技巨头都是积极在投片，今年营收可能比预期来的更高，有机会啊，这个年增30%哈。而且技术面上来讲，第一个它已经封闭掉8月2号。8月2号是上个礼拜五，上上礼拜五刚开始跌的时候。对对对，那天跌了1000点嘛，本来以为那是最大跌幅，隔个交易日再来个1800点，而且站回季线，这也比大盘强，对不对？这是台积电。
好，等一下我们会看台积电跟大盘。好，另外呢，相对落后是鸿海，鸿海当然八月十四号的法说，包括 GB 两百、iPhone 十六的进度哈，它目前来看的话，连八月五号的缺口都还没有封闭，相对是弱势。所以它是伏笔还是败笔？基本上来讲哈，相对弱。它可以补涨哦，所以呢，其实我们看这两档个股，应该是一个是最强，相对强，一个是弱的哈。那你就注意一下这一段时间呢，假如台积电整理，对，鸿海涨的话，那就等于是多头轮动，是一个多头轮动，而且呢，它等于是由这个跌升股开始涨哦，就是那个盘会变成跌升股，比如说鸿海涨，大家有没有发现跌升的双红跟着一起涨？了解哦，上礼拜双红没有涨哦。所以资金就会锁定那些跌升补涨的。对对对，所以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这种盘势的变化。好，那另外呢，台达电算是里面最强的啦，包括 AI 电源跟艺人的业务哈，毛利率而且贡献度扩大。我看一下台达电今天收399块钱，它已经回到月线了。它已经回到月线，这条是月线。哦，这个很厉害了，连月线都站上去了。它其实这一波基本上已经回到了这个高点附近。台达电是回到月线之上，这也是强势指标哦。所以呢，强势指标包括台积电跟台达电哦，这个可以留意。台达电前高435有没有机会过？我觉得有机会过，而且大家注意哦，如果它过的话，台北股市就是挑战历史新高，就有机会，因为你看到有个股先过历史新高了。所以呢，包括台积电、台达电都是这一波强势股，可以当作台北股市这一波可不可以直接去挑战历史新高的观察指标。好，台达电另外一颗火种还有谁？好，金融股其实这一波也是强哦，像富邦金的部分呢，当然它已经公布前七个月获利赚超过1000亿啊，真的是很会赚哦，EPS来到8块，而且它已经封闭掉8月2号的缺口，重新回到月线之上，这也是强势指标了。我们看一下这个富邦金哦。你看到这个缺口补掉了，对，哦，这个就是台积电啊，948块的缺口，它已经完全封闭掉，而且回到月线之上。所以如果颈线回来，又是一条活龙了吗？其实它已经有点突破下降压力线的感觉，对，包括台达电啊，甚至于台积电都有这种味道。所以其实这一波的行情不用，就说之前最惨的过去了，现在大家开始慢慢恢复信心。那我们要赢，就是要比别人先恢复信心。是哦，这个因为你要先别人一步嘛，所以富邦金可以做个留意。所以我们直接就带金融股了，因为金融股的类股指数也是比大盘强。嗯，哦，那合计获利4300亿，就是金控的部分。那股价部分已经回到季线之上，也比大盘来得强。哦，所以呢，电子有强势股，包括台积电跟台达电啊，当然有一些我们没有列进去啊，像国巨也像双专队强哦等等。那鸿海、广达这些是相对比较弱，今天都变成比较强。哦，那富邦金金融股都是算强势指标，那这些目前慢慢往上带，其实指数的部分你说封闭掉上上礼拜五8月2号的缺口，其实是蛮有机会的啦，因为台积电占我们的市值30%，所以基本上就看台积电哦。那台积电目前的位置，我们提到哈，其实你看一下，我们上面是台积电，下面是大盘。那我们画过一条线，因为今天最高是948，948刚好是这一天8月1号到8月2号的跳空缺口，上上礼拜五。对，那缺口948盘中已经封闭掉了嘛，哦，而且它重新站回季线，这一条移动平均线就是季线。那现在问题来了，我们跟大盘来做比较，大盘还没有站上季线，对，那缺口的部分当然也还没到，缺口大概是22465，哦，这看起来还有400-500点的空间哈，所以呢，基本上来讲，台积电是领先，台积电等于到这个位置的啦，哦，那季线也还没到嘛，22370也还没有到，所以现在来看的话，台积电跟大盘比，台积电是比大盘强，是，哦，那它已经封闭掉缺口，只要它不跌，甚至于能慢慢盘间，其实大盘的部分去补缺口，那机会当然非常大，哦，因为它是领导股。另外一件事情呢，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台积电都补缺口，为什么大盘没有补？有弱势族群嘛？对，比如说鸿海没有补啊，对，广达没有补啊，哦，所以这些目前就是在低档区准备反弹，开始陆续补缺口的一个动作。那这个良性的轮动持续下去的话，那指数往上攻的机会当然大嘛。所以它是全村的希望，另外他们就是全村下一个希望啊。对啊，所以呢，这个行情啊，其实之前的超跌，现在至少先弹回来。好，那基本面又没有变，它后面也是持续往上走。而且可能最近这一两天要注意哦，因为费半里面台积电应该算是里面最强股票之一啦，大概是前2-3名。那辉达弱，会不会由台积电来带辉达？过去都是辉达带台积电，那可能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因为台积电现在要涨，可能自己要涨金，需要一些外在的因素。那这部分来讲，可能要注意一下费半。是，所以如果费半开始往上涨，那这一次就是台积电带费半，那等于是说带费半涨起来以后，台积电又被费半带起来。好，不仅带台股，还有可能带辉达，还有可能带费半哦。那台股来 K 线这一路的最后一下，我们做一个小结论。如果这全村的希望，现在给大家乐观的期待，台股最乐观的情境跟最悲观的情境，大家做好什么的打算？其实最
悲观已经过了，这一根就已经过了，那个 VIX 指数飙到天上去，美国股市也都过了，所以呢，其实这个基本上来讲，半年线应该是已经非常强的支撑了。所以呢，假如是比较整理盘的话，它可能就季线半年线附近整理整理以后再往上攻。那比较乐观的话，就是台积电持续往上涨，它就直接去挑战这一条是季线的位置。对。然后呢，挑战季线，接下来封闭缺口，那指数部分就持续往上走。而且现在大家不用担心没有量哦，你看现在没有量，对不对？那我们干脆拉回到今年的四月份，我们看一下这个四月份的 K 线。好，时间拉长一点，今年四月份就大概这样子。你看到这一天是当天跌了1000点，对。后面上涨是不是一开始都没有量？量缩哦。因为正常来讲就是这个样子嘛，因为一开始大家都不敢追，或者是说啊这个已经断头了，那所以呢就不会再买。所以现在来看的话，没有量上涨是正常，所以第一个关键就不要去注意量，是。专心盯好指标股，包括台积电啊，或落后补涨，不管是鸿海或广达等等，包括金融股，这些盯好，如果没有问题，那大盘就没有问题。太好了，谢谢俊文老师，请先回座了，先跟大家安安心吞第一颗定心丸。台积电、台达电是两颗台股的火种，接下来顶紧盯着金融还有鸿海，马上进入鸿海。七月营收表现可圈可点，鸿海，但是现在股价比大盘弱，现在进场胜率高不高？等一下。青龙告诉你，投资市场瞬息万变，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前线百分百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